我现在呢在台中市政府，邀请大家来参加2022台中自行车嘉年华 Let's All Ride 活动。那我们呢就来看活动有多精彩吧。2022年的台中市自行车嘉年华活动，9月10号将在后里马场隆重登场。为了让更多的民众能够参与这样精彩的活动，台中市观光旅游局2022年8月31号上午10点，特别在市政府会中楼的广场举办一场宣传记者会，由可爱的小骑士展现完美的单车技巧，为嘉年华拉开序幕。台中市观光旅游局长韩玉琪说，今年的主题是 Let's All Ride， 希望大家努力防疫，走出户外，提升免疫力。那刚好是因为配合中秋佳节，所以我们在9月10号当天在活动的主场呢，我们也特别有规划了非常棒的活动，包括大家小朋友非常喜欢的悠悠家族另外还有我们爸爸妈妈甚至是阿公阿嬷哈，他们都非常喜欢的一些民歌手，包括施孝荣、大小南方、王瑞瑜，希望大家合家光临，一起来享受台中的好天气。今年的自行车嘉年华以东势客家文化园区为起点，终点是后里马场，沿途可以欣赏东风自行车道、后风铁马道，一路上有好山好水，还有摊位跟表演活动，让大家好吃好玩又好开心。包含了山海豚都，总共有6条路线。那这6条路线呢，我们都集结了周遭的店家，那希望鼓励市民朋友或者是外地的游客来到台中骑乘单车的时候呢，不要忘记了沿途除了欣赏美好的风景，然后享受流汗挥洒的这种舒爽感之外呢，也希望能够看一看停留我们相关的店家。台中市政府也邀请了自行车跟运动相关业者，在现场设置了30个市集，展现台中市自行车的实力。参加活动的民众还有机会抽大奖，前800位民众还可以加码换纪念品。有空不妨9月10号参加这一次的自行车嘉年华，绝对会不虚此行，收获满满。记者陈文旭、萧朝全台中报道。